诸位同修，请掀开《无量寿经》卷首笔记，看第21页，第四小段。念佛有四种，第一个，持名念佛，即本经所中称念阿弥陀佛名号。善导大师曰：唯有进入修行，但念阿弥陀佛，因其方便直接成功迅速也。这是介绍念佛啊，有四种，这四种都叫做念佛。那其实呢，这四种也可以含摄这个佛一代释教所有的行门。为什么说念佛称为三昧中王？王是国王的王，诸三昧中念佛为最。因为无论是什么样的行门，都不能离开觉悟。佛是印度话，翻作中文就是觉悟的意思。那这个觉又分这阿罗汉是正觉，菩萨是正等正觉，佛是无上正等正觉。今天我们念佛就是念念与无上正等正觉相应，所以称念佛为三昧中王。一切的行门不能离开念佛。如果不觉学禅，那没有办法成就，学教没有办法大开圆解，念佛也没有办法了脱生死。很多人以为我持一句佛号，这样就能够往生净土，这样就能够了生脱死。那这里面呢有两个误会。第一个，你持这句佛号，你心觉不觉悟？如果不觉，还是在迷，纵然让你念到风吹不透，雨打不湿，也没有往生的道理。为什么？你对世间放不下，对你家亲眷属放不下，对事业放不下，对你的这个财色名食睡没有放下，那就是不觉。你持的这个名号叫名字佛，就是憨山大师讲口念弥陀心散乱，心里面还挂着贪嗔痴，还挂着种种的烦恼。所以这个念佛不算真正在念，要是烦恼现前呢，我用一句佛号来替换它，时时如此，顺境如此，逆境也如此，醒的时候如此，睡的时候也如此，一直绵密的用功下去，那确实可以了生脱死，可以往生净土。所以第一个误会要能够解除。那第二个误会呢，以为往生净土就算了生死，往生净土生死不算真正了，到极乐世界去为什么还要再继续修行？你的断证还是在人天啊，
不是说到极乐世界你就生死都了掉了，就什么都不用再学。我们看极乐世界种种教化的设施，那是给我们用的。往生净土是不会再来轮回啊，因为成佛的愿力，佛的摄受力。但是你自己自分销还是凡夫啊，还是烦恼习气一品都没有断，所以还是得用功。所以一般人会认为他坐脱力亡就算了生死，或是预知实质的生死就了，这个是误会。有一些这个我们讲世间人极善之人，他也能预知实质相信有些同修家里的长辈都是这样往生，他没有学佛，他自己知道什么时候走，纵然没有看过也有听说过那么修仙的他也有能力了生脱死，他们叫灵魂出窍。阳神离体，他们认为这样就成就了。那么我们看到了坐脱力王，那是他对于自己的这一生的生命能够主宰。像澳洲有一些土著，他也能自己决定自己什么时候能够往生，他没有学佛。所以要知道，即使是坐脱离亡都还不算是生死了。什么叫生死了呢？你的见烦恼、思烦恼不再起现行，就是我们常讲的具生我执、具生法执，跟分别我执、分别法执。具生我执、具生法执，我们常讲与生俱来，无量劫来带来的习气种子。那分别我法二执呢？就是现世累积，这个要断掉了，才叫生死了。所以要了生死，你要用功啊。所谓西方佛国，非悠悠善善所能治，万劫生死不是因循怠惰所能脱啊。那么这样一讲，同修心里面又慌了啊，念佛不能了生死，不是不能了，念佛可以了生死，看你愿不愿意了，愿不愿意转变。所以为什么说净宗法门叫待业往生，它就是殊胜在这里。就用持名念佛的方式，即使你后面的三种念佛你都不会使用，那也没有关系啊，不认识字也能了生死。对于心境没有记录，那也能够待业往生。这个烦恼到极乐世界再断，那现前能断呢？那是最好的，现前能断，断一分你就得一分的自在。可是众生跟烦恼习气比较好啊，想说要跟他相处一辈子，所以不愿意断了，到极乐世界再来断好了。这就是颠倒见了，放不下这个世间，说是要利益众生，说是要帮助众生学佛，
这叫泥菩萨过江，自身难保。业习深重，业障深重，没有办法帮助众生。所以不要想说我习气烦恼到极乐世界才断，你现在都扶不住，临终要是起现行，那你就不能往生了。现在都常常在起现行，有些人很害怕有灾难，那不知道自己就活在灾难当中了，心中大山灾常起。风灾代表鱼池，鱼池之风变形着全身，变形着你的身口意了。嗔恚之火在烧你的心，贪欲的水淹满了你的视听，这都是大山灾。毁坏了你的善根，毁坏了你成佛成菩提的种子。我们自己学佛人能不能觉察？如果不能觉察，你用这个持名念佛，你一样不能成就。所以持名你要持到心里面去，不能只在名字上持，你名字上持不转心，那没有用。在念佛堂念得很清净，出去马上说是非，马上造口业。刚开始是谈佛法，后来呢就开始讲世间法，再来呢就讲是非了，越讲越离谱啊！没事讲成有事，有小事讲成大事，大事变成不得了的事，毁坏佛门。所以古人讲口为祸福之门，你可以拿它来念佛、摄心、断除烦恼，你也可以用它来造无边的恶业。现代的人很敢造业，人家不敢造的你敢造，就有人家不用受和你独受的果报。这个我们要清楚。我们常讲一切诸法皆空，诸法皆空不是没有因果，是正在运作的当下是空的，可是你迷在当中就有因果，你还是苦乐的觉受。所以顺境你要是还有欢喜心，那么逆境来你必然有嗔恨心，你必然有苦的感受。所以禅宗祖师教我们的随流是得性，无喜复无忧。随流就是什么？接触一切境缘。是得性，性是什么？一切境缘的本性是空的，从心所现的，这叫随流是得性。那在自己受用上，无喜复无忧，没有忧没有喜，就没有世间的苦恼，也没有出世间的舍受。所谓无智亦无得，这才真正解脱，真正的得自在。那么我们持名念佛啊，这个是历代祖师教我们的方式，我们道场也是这样提倡。这个道场不搞别的，除了讲经就是念佛。
也不会做法会。我们不做法会，并不是反对做法会，而是我们的学风、我们的道风就是如此。法会不是不能做，那你要怎么做？要用真诚心去做。什么叫真诚心？你去做法会，你还跟人家闲心杂话。做法会写的是超度牌位啊，超度牌位请的是你的冤亲债主，本来请来是要跟他和解，要跟他调解的，调解这些过节。可是他看你一点忏悔心都没有，还在那里散乱，还讲是非，讲闲话，还动贪嗔痴，搞是非人我，他看得更气，冤结结得更深。那做法会有用吗？没有用啊。主法和尚在慈悲，那是主法和尚的境界。主法和尚再有修，那主法和尚自己得利益，我们去不会得利益。所以为什么说你们去参加法会绝对不要讲话，人家在讲话，人家找你散乱，你要知道冤亲债主在看，他看到你真正用功，真正是来这里跟我忏悔的，他会原谅你。用现代话讲，他会赦免你的罪的。如果你是散乱，表面一套，里面一套，可是表里不一，他有他心通，他会知道。有一些鬼神，他有神通，那是福报报德，他知道。所以呢，要有正知正见。如果没有正知正见，你走到哪都是障碍，怎么修都不对，修念佛法门也会修错。支持名号是敬宗祖师教我们的方式，这个方法非常的好，无论你是在什么时候你都能使用，或是在洞中，或是在安静的环境里面，是动是静都能用，是苦是乐都能用，而且很容易学习，很好学。一句佛号谁不会念？那什么时候该念？什么时候都该念，不要紧烦，顺境也念，逆境也念，人家赞叹你也念，骂你也念。很多人有啊，被骂的时候有念啊，心里面还是很嗔恨的，边念边嗔恨，越念嗔恨心越大。那个没有念啊，那不算有念，那叫名字念。你心里面要知道，佛没有嗔恨心。我们现在起嗔恨心，那跟佛不相应。这样念，这样用功，这样把佛号提起来，不然你念二三十年，你还是一样。念上个百年，烦恼习气还是在那里。不懂的要回头，所以这个是持名，在现代真的很适合我们使用。那么后面呢，我们看二十二页，观相念佛，以供养圣相，注目观世，然相去还无，因尘间断。这个刚开始会这样子，观熟了
就不会。刚开始会艰难，关熟了，佛像藏在心中。净宗呢，跟其他法门不一样，其他法门是从真空而入，啊，净土宗是从妙有而入的。所以一心成念是妙有，你念佛的名号，想佛的形象，这叫妙有，心在起作用。心里面没有烦恼，就是真空，没有挂碍，无挂碍故无有恐怖啊。心里没有颠倒梦想，这才是真空啊，这才是究竟涅槃。所以供养佛像，注目观世。那么上一次讲过，这些方法都能搭配着一起用，也都能得力。那你要单用一种也可以，不是说这个持名只有持名可以，其他的不行。所以这里讲的是讲出他在初学的时候不好下手，可是你只要用得得力，持续的使用下去，不要管有没有感应，不要管有没有神通，有没有见佛。很多人修行啊，他都是要看看，哎，我这样修能不能发神通啊，能不能见佛啊，见极乐世界。你的心有所求，就容易着魔。让你看到了，到处跟人说，心里面起傲慢心，想说我的功夫比人家好，人家都看不到，看不到正好，没事的。那境界本来都是空的，都是虚妄的。所谓佛说一切法，未除诸有故啊。为什么说法？你心里面有法，就除掉你心里面的这个有的观念，错误的有，不是妙有，众生认为的有，都是因缘和合而生，和合而生，物为实有，和合之法本来空寂，所以叫缘起性空。法是因缘所生，但是呢，它的本性是空。佛说法是为了帮助我们破迷开悟，显现妙相是为了帮助我们增长信心，帮助我们能够对极乐世界能够提得起来。你要着在这个相上，着在神通上，那就着魔，那就不是佛的本意。虽然说在净宗你念佛见佛，那这是好事，但是不能知足。楞严讲的，不做圣心名善境界，不做圣洁即受群邪。修行过程会有这样的一个瑞想，也许有些同修甚至能远观极乐世界，但是呢，你要能相续才行。你要看看你家亲眷属令你起烦恼的时候，你在极乐世界还现不现前，就不现前了，那就不是功夫了。所以佛说暂得如是，非为甚正。暂时的状况，不是你真正有这个境界，有这个功夫了。
所以学佛知见要正确，知见不正说什么都枉。这是观相啊，观相念佛。那么第三个，观想念佛，如观经所说，以我心目想彼如来，但静气心出，妙观难成，故不如持名方便一行。所以这里讲的都是刚开始初心，刚开始发心了，没有办法一下子得利益，所以都回归到持名，用持名念佛的方式。其实你持名要是持得得利，你想佛像它就在眼前，你想极乐世界它就现前，一样的，同样的作用。这个是真的。你要是观相得利，你想佛像，佛像就现前。你想佛像极乐世界，它就现前。这个是相同的，甚至从这里你能会实相。实相念佛，这实相我们后面再来说。那观想呢，就是如同观经所说的，以我心目想彼如来。以我心目就是用众生的心跟眼睛，眼睛看佛像，心里呢想着佛，照观经上面的去做观，这样去想，从初观第一观一直到第十六观，把极乐世界观想出来。但是呢，境界确实维系，不容易观。所以妙观难成，因为里面讲的都是华严境界，世事无碍的境界，大能入小，小能入大，光中有化佛，化佛又有菩萨，这是光中能现佛土。这个是一般人想象不到的。没有办法去思维。那每一尊佛有32相、80随心好，又说一相当中有5量好。所以不是一般刚开始的人所能成就的，所能修习。所以祖师大德知道众生的根基，用持名念佛的方式，你持久了，念久了，熟悉了，你再来看观经，那观经的境界一下就现前。这是真正的方便。为什么？你心清净，心清净，佛就现前。净中是指方立下，有人说这样叫着相，着相跟着空是同一个道理，重点在于着，不在于空跟有。空有本来是一，正在有的时候不爱空了，着空就认为有上有空，有的妙有之外有个空，或是把
把色灭掉，来入个空，这些都是外道。学佛学成外道，那明明是真空，众生就以为是实有；明明是假我，他就认为是真我。大家可以去反观反观，看自己是不是这样。所以为什么佛常常说空，说空是破有，可是你要着在空上那也不对。那净宗呢，叫特别法，那这叫妙有，用这个佛号来替换你的妄想，替换你着相的心，这个巧妙。众生很执着，那佛就开方便，那你执着佛号，你执着佛号，它能转，它把你这一念的执心给转掉了。这个真的是善巧方便，所以不能说净土宗它是着相，它正是着相，只是呢它叫妙有，它从有门而入，从有生入无生。有生是什么？往生净土，到那里受佛的教化，契入无生法门。有的根气好的，现世就能入无生，现前就行，不用等到来世，甚至现前他烦恼就能断掉。所以你不能说净土宗是着相的，如果着相，那不可能断烦恼。他是用这个持名的方法，就是指方立相，就是这个方式在修行，不必刻意去把这个形象化空，也不必去参念佛的是谁，念佛的就是佛，还去参谁干什么。那现代人在参，那不叫参，那叫想。话头，什么叫话头？念头未起之时，你念佛未念之时，那这叫话头。你去想念佛的是谁，这叫妄想。所以现代人在参念佛的是谁，那他不是，他不叫参，他叫想。想就心里有相有物啊，在念外要别密方便，那就是不老实。念佛之外还要密方便，心外求法，或是在参就的当下不往本处去参，向外去参，不往心性上参，他往这个妄想上去参，想一个道理，想一个看法，想一个说法，想一个做法，心里有相有法，永远都参不出你的本来面目。所以祖师叫我们叫离心意识。什么叫离心意识？心就是你的八识，意呢就是第六意识，意是第七意识，识就第六意识，那包含着前五识。离心意识参，
那既然离开了就是了，那还谈什么？所以叫你离。是不是把心意识断掉？没有把它断掉。很多人都认为我们修行要把意识给灭掉，灭掉了你佛性就没有了，就被灭掉了。说要把意识灭掉的，这个是大乘的通教啊，出门它通大小乘，它不是圆教。圆教告诉你，生灭就是不生灭，这是了义法。你生灭的意识当下啊，它是不生不灭。所以为什么念佛的方式巧妙？它一样不离你现前的意识心，直接叫你念佛。直接转八识成四智，它用转的，它不是用断的，所以称为无上甚深微妙法。这个你要是不深入经藏，你不会了解。所以为什么这些人说念佛是着相？实际上不是着相，它是善用的顿操的方法。如来阿弥陀佛有大智大慧，不是把你意识性给断掉，意识已经断掉了，那你就是木头了。学佛学成木头，佛不做这种事情，意识性活活泼泼的，时常在运转。所以为什么弥勒菩萨他是唯识宗的祖师啊？他说我了世心圆明啊，他知道这个意识的当下就是佛性本质圆明，没有把它断掉。他知道生死即涅槃，生灭就是不生灭。为什么会有生灭呢？因为众生不解无生，所以于无生中妄见生灭，这众生不了解，本来是无生，他见到相上的变化有相续相，他就认为哦，这个相续相就叫生灭，所以在这里取着，在这里害怕，认为有生有死。那认为呢？这个心，这个心其实就是你的本心，迷呢，所以叫做世心。觉悟叫本心，没有改变的，你自信。为什么常讲灵明觉知？那灵明觉知就是觉照的功能，就是了别的功能。那意识为什么没有说它灵明觉知？因为它一觉就着在那个上面，就着在境界上，着在想法上，着在那个观念上，转不出来，所以不灵。所以为什么念佛它就是用这个意识去圆念佛号，圆念经教，实际上这意识当下就是真心。那圆念佛法之前是圆念无明，真如受无明的熏习，所以变成意识，变成妄想境界，有心有相。现在呢，受无明再受真如的熏习，受这个般若的熏习，它自然会转变成真性本性。大乘起信论上面说的一清二楚。所以为什么起信论赞叹赞叹净土法门？他说以理忏灭罪辟初级，以修习止观辟中级，以念佛往生辟上级，里面含藏着这么深的道理，这么难懂的境界，这么维系的形象，所以不能轻忽啊！你一轻忽呢，看似简单，看似容易，没想到它运作起来这么高深，就像现在的电脑一样，让你用起来很简单，
它后面的程式执行起来非常的复杂。所以净土法门，你能修，佛赞叹你大智慧。为什么《无量寿经》的上首是舍利啊，《弥陀经》的上首是舍利？《弥陀经》就是教你持名念佛，要大智慧才能听的。《心经》的当机咒也是舍利，只有大智慧才能了解什么是般若。所以《弥陀经》的地位跟《心经》完全相同，我甚至菩萨咒在弥陀经里面，文殊师利菩萨他是上首菩萨，华严经也是文殊普贤作为上首，这是表法。上首是什么？模范生。所以不能轻视念佛法，不能轻视净土。他这个方法最极巧妙，这是在自尊上。在佛力上有四十八愿摄持，有了这个四十八愿，烦恼习气再强都不怕。真的是只会愿力强，哪怕妄想多。愿力第一个就是你自己要有决心，要有毅力，佛的愿力才加得上。所以念佛看似容易，讲起来有一篇大道理。日本道明法师祖师大德，日本，他说《华严法华》只是无量寿经的续分。你要真的看过《华严经》，你要看过《法华经》，你要有看懂，你会肯定他讲这个话一点都没有错。我真正极深成佛，真正世事无碍的法界，在无量寿经里面。而且这个境界就全体授予我们众生，我们现在就用得到。你念佛，你不坏凡伦，极深成佛，极心是佛。你还是个凡夫，但是呢，你念佛，心就跟佛一样，这就是顿超，不要说超十地了，超等觉都可以。所以佛赞叹，这若人专念弥陀佛，是名无上生妙禅，不是九界智力所能现解。九法界的众生想要用自己的思维，用自己的想象去测度佛智，那不可能。维大师说这是诸佛所行的境界，唯佛与佛乃能究竟。在经典上佛说，假使满世间皆如舍利佛，整个娑婆世界的众生都跟舍利佛一样聪明，一样伶俐，尽是共度量了，不能测佛智。甚至华严经讲，华藏世界所有的等觉菩萨全部加起来，用尽他的神通道力，用尽他的智慧，要来知道如来的境界，百分不及一，千分不及一，乃至算术譬喻所不能及。所以净土法门为什么易学，但是呢它难懂，我称为难信之法。
我容易相信，这么简单就能成佛了。确实简单，如同印光大师讲，用功少而收效速。其他的法门我们不是批评它，我们根气不够，用尽了我们的心力，你都不一定能得少分的相应，不一定能得暖法。暖法，什么叫暖法？就像这个火啊，我现在讲瓦斯炉好，你靠近它感觉到这个火的温度啊，这叫暖法，有一点相应的，尚且不得。所以特别提倡持名念佛。那么再来看第四个，实相念佛，远离生灭有无能所言说名字心缘等相，专念自性本具天真之佛。实相念佛，圆觉之性虽然众生本具，但因妄心念念生灭而不能观，故佛告父王：诸佛本德真如实相等，非是凡夫所行境界，不劝父王持名念佛也。这个是讲的实相念佛。实相念佛其实就是让我们明白宇宙人生的事实真相，你的契入这个不生不灭的本性。其实大众的心现在这一年就是不生不灭，没有自他，没有对待，但是就是在了别的时候，在作用上你迷了，你颠倒，你起了念头，有能有所，妄生对待，妄生说，既然说是妄生，就不是真的生，不是真的有烦恼给你断，不但没有烦恼给你断，也没有佛法给你。所以为什么祖师大德讲本无实法与人呢？只是让你恢复本来而已啊，没有再多送个东西给你啊。所以你说要来佛门，要来学佛法，有所得，佛法没有学到。念佛念到后来有所得，也没有念到究竟。心经讲的无智亦无德，连智慧上也没有，那还要得个世间法，还得个出世间法，那都是颠倒。所以实相念佛，其实你们都在念，不必向外别求，那就是不知道这一念心本质清净。所以为什么佛常形容如同虚空啊，能包含万物啊，如同水啊，能应缘现形啊，如同水啊，它有清净的功能啊，这都是形容佛性，让我们这个因为这些譬喻来悟入真性。所以佛的言辞善巧，这实相念佛不是你另外有个相来念，另外有个佛来念，不是，是要你自己反观你自己现前这一念生灭的心，根本就是虚妄的，根本就是假的了。就在这个当下你认取本心，认取本来，这就是实相，就是这么个念法。如果根气不够，达摩祖师也有方便，借教悟宗啊，借由经教来了解。但是一般人看经教又看到这个教海里面去了，入海算沙，就着在名相上。所以为什么禅宗他不看经教，
不提倡学经教，因为你一学，你心里就有法，就会去模拟出那个境界。那还是在所谓的什么攀缘心当中。所以禅宗有它修行的巧妙，祖师有他的教化的方式，都有他善巧之处。所以一般人刚开始你没有办法直接切入，要一下子你要知道远离生灭有无能所言说名字心缘的家，没有办法顿悟。现在看看经典，哎，知道我有一个常住真心啊，是远离这些东西的，这样就很不错了，就有概念了，这样修行就有一点点基本的信心。可是你要真正切入，那要真正离开，开悟呢有两种，一个是解悟解得，一种是正悟，正悟是烦恼断掉。刚开始你悟得本心的时候，你烦恼习气还是很重的。祖师叫速法身，你只得速法身，就是天真佛性，人人本有。但是呢烦恼习气没有断，所以为什么这个我们学净土的啊，会讲禅宗之后都还要轮回，他就是没有断烦恼习气，他见性，他叫明心见性，可是他的习气没有断，生死不了。那他只要能够继续用功，烦恼习气断，那他这一生他就了生死。甚至有的学禅的，他不一定这一生了生死，他也不管什么生死不生死，轮回不轮回，他不怕。见性的人不怕，生死轮回去来本来就是空的，他知道，他见性，他知道。这是功夫啊，打开本来。所以你跟他讲要了生死，他会告诉你哪有什么生死可以了。跟他说成菩提，菩提本质现成，去哪成菩提啊？他是这样用功，我们一般人不晓得，以为他很狂妄很自大，不是的，他真正有功夫，我真正能气，而不是我们讲的文字波流，文字波流没有用，不能了生死。所以要一般人能够直观本性，直观心性，不着这些有无生灭能所这些，那没有办法，他做不到。要他专念自信本具天真之佛，专念不是有个念啊，有个信来念，就说你的心不再攀缘，不再随妄想颠倒，又能视得本性如如，这叫专念，这是他们讲的专念，这是专念的意思，而不是有个能念的心跟所念的这个本性，那又掉到能所，就与实相不相应，就跟这里讲的生灭能所啊，你又掉回去了。不但没有烦恼可除，也没有菩提可证，就如是安住。无主讲的，在最上层论说的，
守本真行，常住不灭。不得已这么说的。因为楞严讲，但有言说都无实义。到这里，你到这一层境界啊，如人饮水冷暖自知。所以说不得，心想不到，言辞形容不到。所以说要专念自性天真，这是五祖讲守本真心。那后面下面讲的实相念佛圆觉之性，虽然众生等具，每个人都有，不但大家有，六道的众生都有，畜生道的、恶鬼道的、地狱道都有，都有圆觉之性，实这个天真之佛。那为什么有六道？这里说的，但因妄心念念生灭，而不能观，你当面错过。为什么说而不能观？就是你日用平常而不自知。佛在经上讲，如人有眼不能自见，你有眼睛，你看不到你的眼睛，为什么？你眼睛都是向外拍，你的心就是向外拍，拍什么呢？拍这个念念生灭，拍这些境界相、名字相，拍这些妄想，用妄想为心，所以你不能反观，你不知道为什么会有妄想，你不知道为什么这世间是因缘所生。凡夫不明心见性，所以把生灭当作是真常。二乘人也不明心见性，把真常当作是生灭，都是颠倒。本来是真如，一心所现呢，他认为是生灭，所以呢，他也不起心，也不动念，也不造作，他认为这就是涅槃，这叫偏真涅槃。佛呵斥为骄牙败走，堕无为坑。不起作用啊，就跟石头无异啊。实际上还是起作用，他自己不知道。还是有作用，那心还是在运作，他自己不能觉察。所以无论是凡夫或者二乘，他都没有办法知道。所以佛告父王，诸佛本德真如实相等，非是凡夫所行境界。凡夫不是着有就是着空，着有呢起贪嗔痴，着空呢心里生害怕，怕没有，这就是着空。所以为什么都不愿意修行？害怕没有，还不算着空。他认为修行什么都没有，修行你什么都放下，你什么都有，什么都放下了，心里没有挂碍，有也好，没有也好，你都自在，所以你什么都有，这是修行的好处，修行的自在。放不下的人永远都体会不到，对于世间放不下，他就说我们要来利益众生，不甘寂寞，说要来这个帮助众生，都是自欺欺人。心静不下来，好好修行，不能用功。他说我们念佛，我们学佛不能当治疗汉，要利益社会。你能把你的烦恼断掉，就是利益社会。烦恼断不掉，你就是社会的害虫。要知道，你为什么会见到社会这些种种乱象，就是因为你心里不清净。
维摩诘经上讲的，仁者心有高下，故见此土为不净耳。逻辑梵王告诉舍利弗尊者，心有高下，心有烦恼，心有恐怖，有贪嗔痴，所以呢你就见到众生有贪嗔痴，就有高下，众生从你心所现。所以学佛的基础在于大乘，在于实相，这个是学佛的基础，最重要，一定要了解。你不了解，你学的再多的经教，再多的名相，都不能解脱。如果再要用世间法来做基础，那世间法是生灭。佛说因地不争，果招于取，这不争就是不与真如佛性相应，你依的是生灭法，依生灭法，那果报呢必然于取，必然不正确。所以要以不生灭圆占性者，才能做到中间永无诸伪取相。你学佛你才不会绕路啊，就是一朝之路啊，真的，我们走的是一门超出妙庄严路。这念佛法门就是。好，我们今天的时间到了，就讲到这里。